南台科技大学参与管理系透过课程甲社区的特色做结合，推动实用的教育，特别甲西港庆安宫共同讨论制作王春饼，对老师甲学生来讲，拢是一大挑战。南台科技大学参与系，也利用透过 USR， 也就是大学社会责任的部分来跟西港的庆安宫做结合那跟他们讨论说，用什么样的产品可以显现过去我们在这个传统文化当中可以体现把这个文化也流传下来。王春饼的发想甲制作，对规模甲饼的口味是不是适合在地口感，拢经过多次的修改，才来完成制作。这个过程我们经历了3个月，不断的从西安宫的一个图腾，如何把这个庙宇的图腾呢，可以在我们的烘焙的区块里面做呈现，这的确是一个非常难度具有挑战性的一个机会。所以在这个过程3个月多之后，我们从开发、画图，然后开模到制成这个部分，我老师与学生其实在这个1个月当中反反复复，其实失败了非常多次。在疫情严峻的状况下，让师生团队感受到开发王春饼传递平安是一件特别有意义的代志。足感谢今仔日咧南台科大参与系伫这个疫情期间将这个因的将王春饼送来互阮阮希望讲借着这个王春饼的关系会当祈求拢会当咱千岁也会当保佑咱这届疫情会当较紧过。饮食团队甲热情拢是落实大学社会责任的重要元素，希望有更较侪师生找到自身的热情，加入团队的合作，互地方的社区会使永续发展。南投新闻台西港采访报道。